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中国浙江宁波今早8点多经传大爆炸，目击者表示现场有多栋建筑物被炸毁，救难人员获报后紧急赶赴现场救援，只见现场已被夷为平地，救难人员在现场调查发现一个坑洞，一位爆炸点，当地居民表示该位置原为厕所。综合中国媒体报道，今早8点50分，中国浙江江北区一处工厂工地发生大爆炸，附近居民都感受到强烈震撼，爆炸现场也升起蕈状雨云，附近建筑物玻璃纷纷被震碎。救难人员到场后展开救援，并清查现场，在案发现场发现一处坑洞，一位爆炸的原点。当地居民表示，此坑在爆炸前为一处厕所，目前爆炸原因仍在调查中。根据现场目击者的影片与照片显示，爆炸现场有许多民众倒卧在血泊与瓦砾堆之中，有媒体报30余人送医，但中午官方消息指目前2死2重伤。官方在下午召开2次记者会，但都未回应事故详情与公布最新伤亡数字，仅提目前尚有16人留院接受救治，其他轻伤者则自行返家。有中国网友批官方涉嫌隐瞒伤亡情形，认为爆炸威力强大，附近建筑物玻璃纷纷被震碎，一片狼藉，大批民众逃离现场，还有许多伤者倒卧在血泊之中，是否有人埋在瓦砾堆中也说不定。也有人说，我以为会说3死10几伤，其中几人重伤，谁知道是2死，天潮啊！有死亡的图片就2个，左边还有一个呢，在另外一个大图能看得到。